这部1988年上映的《魔茧入侵》绝对是无数小伙伴的童年阴影。故事一开始，一间实验室的科学家们乱作一团，由于他们研发的卫星不知为何突然失控，现在正向着地球坠来，眼看再过2个小时卫星就要坠毁在地球上，所有人都感到十分焦急。此时美国军方也得到了消息，可军方负责人却说一颗卫星坠毁不是什么大事，主要是上面的东西不要被人发现了。科学家表示那东西现在正在沉睡，但他们也无法保证会不会醒来，所以他们现在要做的是确定卫星即将坠落的区域，然后先人一步封锁那里。与此同时，一个熟睡的女人突然醒了过来，她仿佛拥有某种神秘力量，女人竟能清晰地感觉到太空中有什么东西往地球飞来。随即她就打电话到警察局，想把这个事情告诉给老朋友大壮。而此时的大壮却不在警局，而是和搭档老黑在外面执行任务。没过多久，一个巨大的火球就从天而降，火球划破夜空坠落到一个空地上，巨大的爆炸甚至点亮了黑夜。而这一幕刚好被附近的一对情侣看见，出于好奇，两人来到事发地查看，只见满地都是金属碎片。随即男人捡起一块碎片仔细看了看，却发现这种金属好像并不来自地球。当即两人感到害怕，想要离开。而就在这时，忽然一阵奇怪的声音吸引了男人的注意，男人立马走上去查看，只见一个巨大的怪蛋映入眼帘。贪心的男人想着搬走巨蛋然后大赚一笔，结果使出吃奶的劲也搬不动。这时他发现怪蛋上面有一块松软的地方，于是拿出手指朝那松软的地方就戳了上去，结果下一秒，而这一幕刚好被附近的老头看见，老头被吓得拔腿就跑。很快警察接到报案也来到了案发现场，而报警的正是刚才的老头。这里除了一堆金属碎片之外，就是四处散落的人体组织。警察并未发现什么有用的线索，只在现场发现了一枚奇怪的巨蛋。他们打算把碎片和巨蛋拿回去研究。接到消息的大壮两人也来到了现场，就在两人准备回去时，却突然发现了2颗小一点的怪蛋。大壮以为这东西很值钱，于是两人便一人一个带了回去。等警察他们回到警局后，法医立马就对带回的怪蛋进行研究。医生用手术刀在表面划了几下，发现其外表坚硬无比。为了搞清楚里面有什么东西，医生于是又往蛋壳上滴了滴硫酸。下一秒，蛋壳冒出了白色烟雾，随着烟雾越来越大，医生只好戴上防毒面具。随后巨蛋发出了蛋壳破裂的声音。下一秒，医生就这样领了盒饭。现在的事态变得更加严重了，由于警局内不仅出现了命案，而且连怪蛋也不知去向。为了找出2起命案的真凶，大壮随即找到老头，想要仔细询问，但对方是个酒鬼，还说什么外星人才是凶手。显然老头的话不可信，没有办法，他们只好另寻线索。而此时的另一边，醉酒的老头迷迷糊糊间走进了一个废弃的仓库。老头隐隐间听到了古怪的声音，出于害怕，他想离开这里，可下一秒，老头就被怪物抓住领了盒饭。而大壮这边，他四处寻找，却始终没有线索。就在他感到心烦时，突然一个电话打了进来，女人告诉大壮有怪物降落到地球，希望他去阻止怪物，而大壮却并不相信，随即就挂断了电话。可很快大壮就想到了什么，随即他抱着怪蛋来到了朋友的实验室。科学家对大壮带来的东西非常的感兴趣，只见男人拿起撬棍和锤子砸向怪蛋，但是这颗怪蛋的外壳十分坚硬，他们费尽力气，怪蛋也毫发无损。于是科学家又拿出了电钻，再钻了991下，突然怪蛋冒出了白色烟雾，几人上前查看，没想到下一秒，幸亏大壮反应迅速，将怪物拽了下来，扔进了实验舱里。随着白烟的弥漫，怪物很快就失去了动静。没想到这怪蛋里面竟是一个怪物，大壮立马意识到老黑有危险。而科学家在即将嗝屁之前，让大壮带上一瓶药剂，说刚才就是这个药剂杀死了怪物。随即大壮两人就开车出发。与此同时，老黑正在家里做饭，这时他突然听见身后的桌子底下有响声，而声音正是从捡到的那颗蛋里发出的。他用手敲了敲蛋壳，然后听了听又没了声响。老黑没有多想，又把怪蛋放了回去。可下一秒，老黑就被小怪物袭击了。可等他们急急忙忙赶来时，却发现还是晚来了一步，老黑已经被怪物杀害了。随后大壮发现老黑的肚子里有什么东西正在蠕动着，并且还发出了叫声。接着大壮拿起一旁的刀子就扎了上去。
扎了几下后，一只怪物瞬间破体而出，跳到了大壮身上。好在大壮用手护住了胸部，在力量与力量的抗衡下，大壮一把将怪物扔到了地上，随后怪物就跑了出去，而大壮只是手部受了一点伤。然后他顺着怪物的爬行痕迹，闯入了一个女人的家里。只见女人正站在凳子上，十分害怕。女人告诉大壮，那个怪物跑进了厨房。接着大壮就拿着球棒进入了厨房，没想到怪物竟然在吃蔬菜沙拉。看见大壮进来，怪物一跃而起跑了出去，然后一个飞扑扑向了女人。大壮立马拿起球棒把怪物打出了窗外，而怪物挣扎了几下就领了盒饭。随后那名神秘女人又打电话来，这下大壮不得不相信女人所言。女人告诉大壮，她知道怪物的位置，现在他们首要的目标就是去找到怪物。在得知了怪物的具体位置后，大壮立马从家中拿出自己珍藏的各种武器，准备和怪物决一死战。与此同时，保安大爷正在休闲的喝茶看着电影，此时却听见仓库里有动静。大爷担心仓库溜进了小偷，于是就拿着手电筒进仓库里查看。找寻了一圈后，发现竟然是一只猫咪。猫咪好像看到了什么，大爷缓缓地扭过头，却发现一只巨大的怪物站在背后。大爷随即拿起电筒扔了过去，没想到怪物一把接住还玩了起来，而大爷则立马拔出手枪对着怪物突突就是2枪，而这却激怒了怪物。大爷就这样领了盒饭。此时大壮根据线索也来到仓库，大壮小心翼翼地四处查看，却并未发现怪物的踪影。就在大壮四处查找着怪物时，没想到怪物竟悄悄出现在身后，怪物一爪就把大壮拧了起来，然后将其狠狠地扔了出去。挣脱束缚后，大壮立马对其开枪射击，没想到怪物的皮肤非常坚硬，子弹丝毫不起作用，而这一行为却激怒了怪物。怪物随即喷出无数触手，将大壮死死缠住。与此同时，听到枪声的女人立马跑了进来，将带来的药剂扔给了大壮。眼看怪物即将杀死大壮，危机时刻，大壮成功将药剂扔进了怪物体内，药效很快发作，怪物立马发出了痛苦的嘶吼。眼看怪物失去了反抗能力，大壮立马启动电锯，直接将怪物的脑袋切了下来。危机终于解除，电影到此结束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小恐龙，喜欢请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